有进步啊，爱惜不惜。真是死脑筋。哎呀，你这再说下去，我这头都快晕了。这不还晕？你行。不想管他这些了。我跟你说了吗？这个仙女，苏州看好吃，他还做试探。好嘞啊，安静，别说话，肯定能混进去，借到这个国的人口。烦不烦啊，范小宝？喂，喂，什么？这么厉害啊？月儿它总是开呀，花儿笑，云儿它也能到风来了。你的主意，我的杨柳腰，在这桃花源没有关系，也不太重要。小红书。